什么是药香？是不是就烧香的那香？但这香呢是用药做的。有道理啊，是用中草药材做的但不光是我们可以熏燃用的我们也有口服的。麝香有哪些功效？它一般呢被用作这个药引然后呢可以有很多急症，或者我们平常药物达到不了的地方，以它呢引药入这种经络的作用。那原来我们只知道它的那个能让这个孕妇流产，不知道它有这样的，一直都认为它是个不好的东西。哦，这个很名贵。小孩子可以佩戴避温丹吗？它小孩戴可以吗？可以，比如小朋友挂在脖子上面挂在腰上它贴近皮肤，因为我们皮肤也会呼吸嘛都可以有效预防这个。老刘教您做一道姜丝炒牛肉。本期节目特邀中国非物质文化遗产传统药香手工制作技艺第5代传承人李时亮和您聊聊药香。欢迎各位收看由鲁花花生油独家冠名播出的饮食养生会。我们也要感谢申龙米之清酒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最近一段时间呢，大家对一个词儿比较感兴趣，叫药香。说什么叫药香？药本身有香味就有药香啊。不，人家这个药香啊，还挺有来头，它是中国非物质文化遗产。今天我们就要邀请中国非物质文化遗产传统药香手工制作技艺的第5代传承人李时亮先生，有请。哇！李时亮，中国非物质文化遗产传统药香手工制作技艺第5代传承人。本期爱问团的嘉宾有湖北卫视主持人胖胖、著名主持人张悦、主持人赵晨。我们先普及一下知识，什么叫药香啊？是不是就烧香的那香？但这香呢是用药做的。有道理是用中草药材做的但不光是我们可以熏燃用的我们也有口服的。这香可以吃的？对，可以吃。不是香灰才能吃吗？有很多方子是可以口服的方子，也有可以佩戴的。还可以佩戴？可以佩戴。就是你给我们说一下你们的定义，就药香到底该怎么定义它？怎么定义哈？首先定义香为正气，是辅助人脏器平衡，使人不受外感，然后呢这个不生疾病。我觉得这个是最简单的一个定义。香可以起这作用，对，再加上有药的作用。我原来我们就知道有迷香。你闻迷迭香，迷迭香是那个调味料。我们来看看，宫廷里面其实很注重药香。配制而成，具有防病去痛、消除疲劳、养颜美容的养生功效，是古代宫廷生活中重要的组成部分。据《慈禧光绪医方选译》这本书里面记载，慈禧步入中年后，脸部肌肤变得粗糙发黄，出现了大片的黑斑。御医为慈禧拟出了一个绝世妙方玉容散。年老时的慈禧肌肤依然白嫩光滑，玉容散成了慈禧太后的驻颜杀手锏。玉容散，你看越老越年轻这个是玉容散，给大家介绍一下，这是下面是由白姜蝉、白芷、白及吧？对，白及等中草药制成的，属于药香吗？这都是什么意思呀？用了就很白。底下这些是制作玉容散的方子，就是它的药材。但实际上玉容散不是光慈禧用追溯更早，实际上从元代的这个像《御药院方》里头就有对玉容散的记载，像《普济方》当中也有记载然后呢，《清宫医药底案》当中也有记载。对，我看《甄嬛传》里边那些娘娘都涂那个粉，涂了就很好看。就是这个嘛。玉容散的方子有很多，有的呢是用来洗脸的有的呢也可以把它当成面膜用。有些可以内服。老师你用过吗？可以内服，因为散一般的就可以内服。对，可以内服。你用过吗，老师？我做过。我看你们皮肤好。
我这是他因为不用擦，他每天跟这些东西在一块药儿。香在一起，当然皮肤好。这是您做的，这是我做的羽绒伞。这就是你看就是灰，就是散嘛。用的时候把它用水调和，敷在脸上，然后敷在脸上，对。是全敷啊，还是皱纹处敷啊？全敷，就像今天用面膜是一样的。但鼻孔得流出来。嘴巴也要流出来。对。而且羽绒伞呢，主要是清洁皮肤用的。哎呀，那卸妆还挺好的哈，还挺好闻。白姜蚕是什么意思？白姜蚕是一种蚕吗？虫子，对。虫子啊。虫子，对。姜蚕呢就是姜蚕干了。是干的，是它死掉以后然后干的。这就是看到这个羽绒伞呢，大概就了解了药香的一部分。那像香囊啊、精油啊这些算药香吗？香囊、精油也是药香。你比如香囊呢，实际上呢，这个我们有很多种称谓，我们有管它叫做绒绣，香英，对，因为中国呢讲究孝道，比如我们以前去见公婆之前，先要递上绒绣，或者呢每天早上起来我们梳洗完毕要去拜见父母的时候，都要佩戴香囊，就是这个吗？对，这个是避瘟丹，还不是。香囊是个囊嘛，这么大一块。这个避瘟丹更多是心理作用呢，还是真的能够避什么东西呢？是这样，避瘟丹呢，瘟呢指的是病邪，指的是疾病，就是鸡瘟、鸭瘟，瘟是那个瘟。我们通过口鼻呼吸会传染很多疾病然后呢，我们通过口鼻呼吸这些药物，能使我们预防这些。那它这么小小的，而且小孩最容易得那个就抵抗力弱嘛，它小孩戴可以吗？可以，比如小朋友挂在脖子上面，挂在腰上，它贴近皮肤，因为我们皮肤也会呼吸嘛，都可以有效预防这些。那再大点说，就小孩子也可以用这个药香吗？可以，也是可以的。对，小孩子有很多小孩子的方子。对，药香的香可以辅助人体脏器的平衡，不容易生病。宫廷里，妃子们经常用来洗脸、敷脸、内服的手工制品都属于药香。药香在制作过程中，药材的种类、配方不同，功效也不一样。精油、香囊都属于药香，常见的还有避瘟丹。人体通过口、鼻、皮肤呼吸会传染很多疾病，避瘟丹里含有中草药，长期接触对预防疾病有辅助作用。编辑短信 XV 加您的养生心得到10661098，参与本节目观众互动。每期节目3名幸运观众将获得由生龙蜜汁清酒提供的精美礼品一份，蜜汁清酒轻松享受。我们来看一看药香背后的中医学主要是要讲这个。我们不太明白哈，还是要请这个李先生给我们讲一讲五味五气这些。好。讲到这个五味五气刚才胖胖讲了一个，他闻到一个香，说这个香呢怎么是臭的那我们今天呢把香和臭的这个概念呢非常容易混淆。实际上以前我们并不称为它香，称为嗅，称为嗅。我们把嗅呢当成香的一个总称。对，那如果提到中医的话呢，中医讲叫天生六气，然后地成五味。可是五味是什么呢？五味是酸甜苦辣咸。对，是我们舌头尝到的叫五味。我们鼻子闻到的呢，鼻子闻到的叫做五气，或者叫做五嗅，也叫做五臭，就是骚香焦腥腐。就通过我们鼻子一闻，我们能够判断出它是哪种气味。对，哪种气味。那我们知道酸甜苦辣咸呢，可以进我们分别不同的脏器。这5种气味也是一样的。那我们又知道我们的药的味道实际上不同的，那比如说刚才你闻的那个，你认为是臭的，所以呢它偏腐味儿。这个腐味儿，对，就是尸体腐烂的味道。它就可以入我们的肾脏。然后呢，我们腥气，比如像有的海鲜，它会有一点腥腥的味道那我们的草药里面也会有这种味道。鱼腥草，对，焦气。就是像烧糊了的这种味道，对，叫中药要炮制，就给炒焦了用。还有香气，香气是入脾。对，这个得说，很多人如果鼻子的嗅觉没有了，你吃饭是不香的。对，因为香味是味蕾是无法感知的。
最上面一个就是骚气，比如像羊油就是骚气。腰子。羊油不是膻气吗？膻气，对，所以骚，您说对了，所以骚气呢又叫膻气它入我们的肝脏。那我们在这个比如说草药当中呢，像仙灵脾又叫淫羊藿，它就是这种膻气。那药香呢，在中医学当中有2大作用，一种作用呢就是对外，比如像去除恶气，我们身体比如有一些体气，我们去除恶气。再有呢，它可以预防传染性这种疾病。刚才知道了，这个五气呢是入五脏的，它可以平衡我们的五脏。我们为什么认为身体会生病呢？是因为我们脏器不平衡，阴阳不调。对，所以呢，我们用不同的这种香气，也可以平衡我们的脏体，使我们身体达到健康。那这是不是也得先号脉，先检查身体，再给你是的用什么样的药香，对吧？包括预防传染性疾病，预防什么传染性疾病？就总体来说，它具备这样的一些功效。至于具体到什么程度呢？咱们再一一的去对症。对，一一对症。药香不但可以焚燃，还可以呢在急症的时候口服。这是你看散，凡是散都既可以外用又可以口服的。对吧？对。还有一种很特殊的，比如说像香丹、香锭。对，我们平常一般佩戴在身上，像香牌。但是呢，到了夏天，比如有暑湿热的时候，或者说比如我们中暑了，我们就可以把它砸碎了，把它含服在舌下，就可以救急中草药的气味相互搭配，能平衡我们的脏器，如臭味被称为腑，可以入肾脏；香气入脾等。如果身体自发的有气味，可以通过药香进行去除。我们看看家用小香方，家里面怎么用啊？咳嗽的时候可以用的小香方是米汤款冬花。米汤，这是什么意思？因为现在秋冬季节了，这个很多人呢咳嗽，尤其老年人上了年纪的然后呢，小孩也容易咳嗽。小孩也容易咳嗽，对。今天给大家介绍这个小方子呢，实际上就是一个小香方，主要原料就是款冬花，它是一种植物的花朵。是朵，药店里有卖吗？有卖，它是一味常用药，就叫款冬花那在家呢，因为便于自己家里方便用，就把这个花朵呢，把它揉碎，掺上蜜揉碎因为可以跟它平衡药性，因为每一味单独的药呢，它都有自己的偏性，对为什么前面要写着有米汤呢？是因为它的给药方式很特殊，必须用米汤服。送服？不是，是我们要含一口米汤。先含着，先含一口米汤，然后它呢并不是口服，而是用来熏燃，就把它点着了，把这个粉点着了以后，我们含一口米汤，用鼻子闻，再把这口米汤吐掉，那它里面的所有的毒性就对人完全没有伤害了。然后呢？然后我们还可以达到治病的这种作用。这挺逗的哈。说那治病男人，我还以为是就着它喝而且您说是掺着蜜把它捣碎了，对，那还点得着吗？怎么点得燃呢？可以，要炼过的蜜可以，而且量很小，又要用手来搓，把它以点着为宜。明白了。那当然这是一个小方或者叫急方。你把它搓成一个像艾灸那种的东西，感觉是有点湿漉漉，但是它是一根香，对，制香。对，闻一下呢，就把米汤吐了，再含一口鲜的米汤，我们再去闻。预防流感的小香方，苍术。苍术苍术和醋，把我们买来的生苍术呢，直接放在醋里，在家里煮，煮完了以后倒掉，只闻那个味儿。我们只闻它的这个酸气。和苍术散发出来的这种焦燥气，这和平常感冒了熏醋作用一样吗？一样，直接熏醋是有作用的，但是搁上苍术呢，就更有效的能杀灭空气当中的这些菌，有害菌哎呀，这个好，提高睡眠质量的小香方，安息香。算了，这不吉利。当然，其实中国的。我们古代的安息两个字不是说这哥们这个人拜拜了，叫睡眠香，安静的休息的意思。对，
安息香是一种香料啊，或者叫香药，是叫安息香啊。那失眠，我们为什么会失眠？一般都是有的是因为心肾不交失眠，想得多。对，有的是因为呢颈椎有问题，有身上有病痛。对对，有对。再有呢，可能是因为我们肝带血藏血能力差了，弱了，或者我们思虑过重，都有可能影响睡眠。啊，那香实际上是安眠的非常好的一个途径啊，一种治疗办法，又无害啊。因为呢，香气刚才说了，入五脏的时候，香气实际上它入脾，因为中医认为脾主思虑所以它有安神、有调整思虑的这种作用。那里面呢，乳香呢，实际上有活血的这种成分。什么叫乳香啊？乳香也是一种树脂香，一般阿拉伯国家他们产这个也是一种树脂香啊，而且多用，它也是一味这个美容用的香药。那这2种香都买得到？都可以买得到，到药店就可以同时点买得到，是吧？对，安息香这个是点的，把安息香和乳香1比1的比例配合好了，在家自己临睡之前1个小时熏一熏，就很有效的可以帮助我们的。那它这个香是以什么形状存在的？对呀，我们怎么配呀？它是2个香药，它不是像我们已经做成的像线香啊、塔香啊，不是这样的，它就是直接我们买的香药，它们2个药性之间可以平衡。然后我们自己在家熏一点这个。那点多长时间算？睡着了以后它还飘着可以吗？没有，我们就点一点点闻一闻就可以了。如果比如说有条件的话我们还是买一些成品有助睡眠的香更好。但是自己在家为了方便，我们用安息香和乳香调一点。明白。临睡前1个小时我们点一点闻一闻也可以。它可以反复使用的吗？我觉得可以反复使用，可以每天使用。那孕妇能用这些香吗？孕妇用这些香就有忌讳。你比如说，大部分的动物香，孕妇用的时候一定是要注意的，慎用。就是孕妇有要慎用。对刚才说了，像麝香，它就有下胎的这种作用。而且呢，以前呢，我们香还有一个作用就是助性情，那主要这些都是由动物香制作的，所以孕妇呢，这个用动物香的时候一定要慎重。还有金石类的。药做的香都要慎重。咳嗽时可以用的小香方，把揉碎的款冬花点燃，口里含一口米汤，边含边闻点燃的款冬花，一段时间后吐出米汤。预防流感的小香方，苍术和醋放一块煮，只闻散发出来的气味即可。提高睡眠的小香方，在临睡前把安息香和乳香按1比1的比例点燃闻一闻。这药香都是拿什么做的？咱们先说，你看它这带了那么多东西，这药香除了中药，你拿几根木头什么意思呢？木头今天那个，因为在香药当中呢，有这个4大名香，叫做龙潭陈麝。麝香我知道。这个就是麝香。这个就是麝香。对。是这样的。对，这个叫做当门子麝香，又叫做毛香。这是从它身上采下来的吗？对原本的麝香是这个样子的。对，所以孕妇呢还是要禁用，就是要注意的。所以这个真的对孕妇不好，是吧？对，在这个方书当中记载，它有下胎的这种作用，所以还是要谨慎。那这个麝本身就带麝香味吗？它自己？它是公麝会产香，而且呢，一般是到了它发情期。对，它是用这个味道来吸引雌麝，是吗？是这样的。那我再问问它的最大对人体的益处是什么呢？它的益处很多。它一般呢被用作这个药引然后呢可以有很多急症或者我们平常药物达到不了的地方，以它呢引药入这种经络的作用，都非常明显。这样，那原来我们只知道它的那个。能让这个孕妇流产，不知道它有这样的功效。一直都认为它是个不好的东西。这个很名贵。我们都知道中国有4大文明之路，其中有一条就是麝香之路。你说国外有很多这个香水，对，都用这个，实际上都是从我们国家的西藏进口过去的。这是麝香，还有味儿能人工合成吗？能，可以，也能合成也不光是这个鹿科的麝可以产这种麝香，还有比如猫、鼠都可以，比如有麝香猫、麝香鼠。这样这是麝香，还有呢就是，这不是个木头吗？檀香。
啊，檀香，这就是檀香，这个就是檀香木啊。檀香呢也分很多种类。这个檀香呢，最好的呢是产自印度，叫老山檀。哎，不是说紫叶檀吗？紫檀也产在印度，也是檀香的一种。不香啊。香，您闻一闻。香。那有现在先生们不管年龄大年龄小的都戴那种檀香手镯，是他做的吗？对，就是他做的。是这样的。这一块木得多少钱？檀香现在很贵了啊，应该是在几千块钱1斤了。那还行，这没这才2两，那还行。这还行。这是做香的，从木头里面取出的香味。对啊，檀香啊，檀香，沉香。沉香是什么呀？沉香今天我也带了一个样子。哇，能看得到吗？哟，这是个树桩子。对，树墩子，它也是木头。对，也是木头。树根。它是属于树脂类香。檀香呢用的就是它的这个树干本身。但是沉香呢，我们指的是在这个树里面结出来的这种油脂。沉香是怎么产的呢？沉香就是我们瑞香科的植物，然后遭到外力，比如说雷击啊、火烧啊、虫蛀之后，然后呢，它会就自身分泌出一种树脂。那是不是跟那琥珀差不多呢？琥珀呢，它是要经过千万年在地下的封存。它呢是自身产出这种树脂以后，像我们人的流血一样。然后呢，再经过菌群的侵蚀，就会产生香了。那这个树香吗？这个根儿？这个根儿很香，因为我坐在这个位置会很香。反正也不是挺香的，而且沉香分很多个档级。那这一块呢，就是奇楠香，也叫迦兰迦兰木。又更好听了。迦兰，对，在这个佛经当中也有记载。对，它是非常名贵的啊。这得卖多少钱呢？这个可能现在的价格是1克多少钱？那用的时候就从这咔哧咔哧点出来就能够。用的呢，有的香呢，比如说呢，我们可以摆在盘子中间，这个摆在家里，我们平常就可以让它来预防疾病啊，调节身体。那再有呢，如果我们升华一个高度做香席，我们可以取下一部分用来品香。但它不是说用来提炼什么的，主要就是完全是按照木头来使用。是。龙香是什么东西？龙脑，不知道。龙潭陈设，因为一提到这个中国4大名香啊，很多人就认为龙是这个龙涎。龙涎香。很多人认为是龙涎，就是龙口水对，实际上是龙脑香。龙脑也是一种树脂香。它长得像龙？不是什么呢？实际上呢，做香时候称的龙脑呢，是直接结在树上一颗一颗的。那今天呢，我们如果用在医药当中，是把冰片当成龙脑来使用的。他们俩龙脑结在什么树上啊？就是龙脑树。龙脑树什么样？龙脑树长什么样？也是长在东南亚的一些国家。我们今天的冰片就是由龙脑的树干呀、树叶呀，包括树根提炼出来的。对啊，我知道你这龙脑不是有一块长在那儿吗？你说是？对，我们从这儿长掰一个可以吗？不可以，是很难遇到的。真正的龙脑香是非常难得。那也是很值钱的。您那有吗？今天没有带来。我们平时闻的多的是豆腐脑香。那个龙脑香的作用是什么呢？闻不着。龙脑香呢，也是主要用来这个合香用的比较多。然后醒神、安神的作用都有。新浪微博的网友张女士，她说市场上有很多熏香卖，总会买到假货，点燃以后闻的是晕乎乎的，有很难受的感觉。请问如何辨别手工香和工业香？对，手工香和工业香问他呗。他不告诉你，他告诉你这肯定是手工香。工业香和手工香一般的手工香，我们拿线香举例子，它有很多种形式。线香成型期会比较晚。因为我们在送之前呢，是多用像香丸呀、香粉呀、香篆呀，所以它的成型期比较晚。拿它举例子，首先第一，如果手工做的或者是纯草药做的这个药香的话，它里面会有很多草药的成分。我们看它这个表面，首先粗糙，形制粗糙，颜色不统一。对，是。颜色不统一。
如果能把它碾碎，碾在手上，我们看一看的话呢，碾一碾啊。它有很多种颜色的药物会在里面。对，它是原始的嘛。对，那为什么表面粗糙呢？因为做香的时候是不动铁器的。对，那谁家熬中药用铁锅熬呢？对，所以一般呢都是像木床或者石器来做香。那没有机器的话呢，它表面一般都不会很直，所以有一些粗糙。像这样的就是手工的。对，再有一个呢，我们看它这个粘合剂是否是天然的，因为要想做成形状的，里头一定有粘合剂。那一般呢，这个北方以前做香的时候取用的粘合剂都用榆树内层皮。南方呢用水麻皮粉或者红根粉。那这些呢，它是有一定性质的。那比如说在我们点燃以后呢，这个它是不会烧手或者不会烫手的。那如果呢有的往里头加一些助燃剂了，或者粘合剂是一些化学的，那它会很烫手。可以试一试再加。你用手摸起泡的就假的。对，好，哎呀，长知识。因为我们平时接触到的药香呢比较少，原来发现这里面有这么大的学问。将来呢，我们再请李香儿来给我们详细讲解。一定要来。今天我们请您稍坐，我们给大家炒个菜。好。我们这儿菜也很香。对，有香菜，有香菜，还有姜。葱花这些都是香的，有香的。好，我们给大家做的是姜丝炒牛肉丝。姜丝牛肉丝。姜丝呢，我们选那个新鲜的生姜。生姜，不要老姜。然后有些香菜、牛肉丝、葱花、淀粉、糖盐、胡椒粉、酱油、鸡蛋清就可以了。首先我们把牛肉给腌制一下，用鸡蛋清。再裹鸡蛋清。好，来点酱油。再来点淀粉，拌个牛肉。原来传说当中说是龙盐是最香的。对。好，锅里面倒入卤花花生油，我们有花生的香味。平时我们炒菜呢，都是先把葱、姜放进去。今天这个姜呢是主要的辅料，所以我们就不先放姜了，先要把牛肉丝炒熟。先炒牛肉。对，油温要高一点。油温希望到7、8成热的时候，我们再把牛肉丝全部倒进去，把它炒熟。牛肉香出来了。对。那李老师。然后我们就放姜丝儿。那李老师，我想问一下，就现在很流行家里用那些香薰啊，有那种水状的，有精油状的，那它们的成分是什么呢？比如说那种水状的，插几根花枝、木枝就散发味道那种。然后把香菜和青红椒都倒进来。那个的成分是什么样的呢？很多种，它不同的提炼物就是不同的香药提炼出来的精油是不同。你这个问题问的不对。你应该问的是液体的香料和固体的制作工艺有什么不同？就是这么说吧，因为我前段时间看到一则新闻，就是有一个白领女士长期使用香水儿，结果就导致了她的不孕。然后呢，我就想我问一下，因为我们也是未婚未育的青年，我们长期使用香水呀，用那个什么香薰呐，以后对这方面有没有一些影响？最好还是用之前呀判断一下或者咨询一下，它里面有没有有动物香的，尽量都少用。对，动物香不就麝香吗？我们还知道龙涎是很多呀。就是说香里面含有这个动物的成分，女孩子们就要注意一点了，对吧？要不然会导致以后的不孕不育。对，但是这种可能性是很小的，因为它的用量很低。那个人体质如果对它过敏，没有办法。OK。姜丝炒牛肉，食材：牛肉、姜丝、调料：香菜、葱花、淀粉、糖、盐、胡椒粉、
酱油、鸡蛋清、青红椒。做法：一、把鸡蛋清、酱油、淀粉倒入盛有牛肉丝的碗中，搅拌均匀。二、往锅里倒入食用油，待油温到80%热时，加入牛肉丝、姜丝、香菜、青红椒混合。三、最后加点盐、胡椒粉和糖后即可出锅。老刘贴士：一、喜欢吃姜丝和辛辣口味的，可以多加点姜丝和胡椒粉，多放几颗小辣椒也是可以的。二、这道菜追求的是速度，讲究的是口感，所以要大火快炒，牛肉不能炒得太老。其实任何的事情，虽然说我们不懂得什么叫药香，或者说没有常常使用，但基本原理是一样的。你要熏什么样的香，不管它是什么样的形态出现，你都要去看它的成分。是的，成分是最重要。或者呢，你要去请教一下专业人士，或请教一下大夫，你是不是适合用这样的香薰，而不是盲目的去听从推销员的解释，或者对你光是喜欢这个味道。对，现在呢，因为药香已经渐渐的进入了我们的生活，很多年轻人都开始喜欢，所以我们将来呢会多请李先生给我们讲一讲，让我们用这个东西，让我们用这个东西啊，必须了解这个东西，才让我们使用起来不会出现误区。好，谢谢李先生，感谢鲁花花生油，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养生笔记：药香运用草药气味的不同来调理我们的脏器。药香还可以口服，例如在夏季有中暑情况发生，可以把香丹碾碎含服在舌下，起到缓解症状的功效。如果是纯手工制作的香，与工业香不同的是，里面会混有草药成分，香的表现纹路粗糙，颜色不统一，点燃后也不会烫伤手指。饮食养生会有奖互动进行中，如果您对我们的节目感兴趣，请登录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并参与微博互动，即可获得由鲁花集团提供的精美调味品套盒，还有大量精彩节目视频和养生笔记供您下载。天天有惊喜，赶快行动吧！